大家好，2021 9月7号，唯有透过一个简单的方式复制给更多需要的人，再经由这个复制的系统继续传承下去，当复利效益开始产生时，你的持续性月收入的目标就可以轻易的完成了。3大自我提升工具的时间排序。如果以3大自我提升工具而言，时间排序、减法人生以及 A+ 记录，到底哪一个顺序应该要先执行呢？如果要排出优先顺序的话，第一个就是时间排序和减法人生的运用，第二个就是时间排序和减法人生的搭配，第三个就是 A+ 记录的记录和运用，这3者缺一不可。但是学习的初期仍然还是有学习和运用的顺序哦。如果没有先让自己的人际关系和生活空间进行减法，风水的学说住在什么地方跟什么样的人混，那么所有的一切都不会有任何的改变。但是一定要记得一个原则，最好的改变就是不要急着改变。凡事欲速则不达，所以必须要先从最基本的地方开始改变起。例如人际关系就可以从同住的家人开始进行排序，而居住的空间就可以从住家里面的公用浴室开始。记得没有要你重新装潢你的家哦，然后再一步一步的进阶。第二个部分则是社交上的减法，也就是所谓人际社交上的时间排序，找出一个你最容易疏忽，也是最容易浪费你最多时间的部分。如果你没有办法先确认你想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，未来你想要过着什么样的生活，那么你就不知道应该要把哪些社交留下来，哪些社交应该舍弃。其次，当然就是生活上的减法，尤其是娱乐的部分。到底你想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呢？现在应该保留哪些娱乐是跟你未来的生活有关，而哪些娱乐虽然是你的兴趣，但是在成长的过程中仍然是必须要舍弃的项目呢？当你的生活和空间一切都就绪之后，最后就剩下 A+ 记录的沟通和表达的学习了。这一项也是3项当中最困难、最容易被忽略的部分，所以一定要认真、慎重的来学习和运用，因为大部分成功的领导人都是表达和沟通的高手。A+ 记录的执行过程，可以先从自己最亲密的家人或是爱人开始，或者是找工作中互动最密切的那一位同事或主管来进行 A+ 记录的练习。在生活和工作中运用聆听的要领，并且记录主要的对话过程，尤其是有意见相左或是争执的部分，记得记录下来的内容一定要转成纸本，然后再经由纸本的内容来进行分析。很多人会说，我又不觉得我们的对话有什么特别的，要记录些什么呢？就是因为你觉得没什么，所以才会习惯纯自然，成为你生活中一个解不开的结。我们在生活中常听很多人说，我很忙，我没有时间，很多事情我都做不来。我都会问说，请问你喜欢现在的生活吗？你满意现在的工作吗？如果喜欢也很满意，那么你就已经在过着人生快乐玩工作的生活。你应该要开心，不需要有任何的改变。如果你不喜欢现在的生活，或是不满意现在的工作，那么你有想过要如何来改变它吗？
其实生活才是你的正职，是你未来会持续一辈子的工作。当你不喜欢现在的生活，不满意现在的工作，那么你有想过现在开始要做些什么调整吗？如果你现在没有办法过得很像你想要的样子，那么你未来就没有办法过你真正想要过的生活。如果你现在不懂得享受生活，未来就不会珍惜努力而来的人生。所以你必须要决定什么才是你真正想要的，因为只有你可以为你自己负责。所以最大、最重要也是最困难的改变就是你自己。当你可以成为一个你想要成为的人，那么你是成功的。无论是你的身材还是长相，都是可以由你自己来决定的哦。像曲子东汉老师2021 9月7号，欢迎大家订阅心灵好声音，并且开启叮叮小铃铛哦。那么祝福各位都能够成为你自己想要成为的那一个人，成功由你自己来定义哦。拜拜。